打呼其实不算是一种病，不会痛也不会传染，更发生的不知不觉，那是因为受害的人往往都是枕边人。那个狗的声音哦，就像那个猪在叫一样，哇，真的实在是受不了。有时候会被自己打呼声吓醒，就起来啊。根据台湾睡眠医学会统计，全台大约有70%的人睡觉都会打呼，每10个成年男性就有9个，比例相当高。打鼾的病人，他往往半公分不到。上呼吸道小于1公分半躺着睡觉就容易打呼，不过想一探究竟，到大型医院睡眠中心睡上1晚，自费7000元到9000元不等，还得先预约，大医院就得等上2到3个月。睡眠呼吸中止大概带阳压呼吸器，强迫呼吸，它最常见。那甚至有一些做手术啊，但是就怕说这些东西都只是应急，你可能习惯没有改，你1年2年又开始发生。不想排队到睡眠中心的人，网络上还有在卖这种止鼾器。医师解释，止鼾器是把嘴巴撑大，但治标不治本，所以有网友实际买来测试，一觉睡醒口水却流满面。而右边这一款是专门治疗打呼和呼吸睡眠中止症，把颚骨撑开，强迫患者用鼻子呼吸改善症状。那你就嘴巴开更大，就不会打鼾。那这样有个问题，你的脏东西会吸到肺部，就对肺部不好。纯粹打呼或许对身体影响不大，但有夫妻因此失和，因为倒霉的通常都是枕边人。睡眠出问题，发展出另类的睡眠医学，连带网络贩售的止鼾工具也成为另类商机。TVB 新闻洪荣斌、谢品台北报道。